你好，你要的那个哥吉拉还是吉哥拉的那个音效我已经做好了。那一样，这个就是拉出来2条线是接12伏的电源。那一样，黑色的接负，然后红色的接正。啊，那跟上次一样，就是因为它里面有一个12伏转5伏的电路，那它大概要经过6到7秒钟，它才可以重新再触发，因为它要把电放掉，然后你接上去的时候，它会再重新触发。我们刚刚讲话这里大概超过7秒了嘛，那再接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大概这样子哈，来再来。可能刚刚没有超过7秒，来再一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它只要有放电放掉，它就可以再重新再播放一次，就是大概是这样子。那另外一个也是，另外一个这个。我都有帮你们在那个接缝的地方都有用热熔胶加强，所以它这样子就是，这个地方都有用热熔胶帮你加强，那这样子会比较坚固啊，大概就这样子。那我礼拜一会帮你们寄出去，好，谢谢。